夏日完美曲线大晋级，比基尼我来喽！我们的宿便的含量大概1公斤的重量，所以有的人去做大肠水疗什么的，他可能把大便排掉了，他瘦了1公斤，回来了。可对，因为那不是一吃饭他就回来了，那不是我们要减肥是要。贴了一层 new bra 之后啊，把脸摸出来，不好意思，这个男生这姿势有点不太雅。收看的应该都女生，就是把脸摸出来，节目很多男生看，你全部都男生。进来没？有。夏天来了，对，我们都希望阳光、海滩。比基尼，那很多女孩子都想要换上，就是你们这种心态让我们压力很大。对，都希望换上那种轻薄的衣裳，然后该露的都要露。你知道男孩子看女孩子哦，年轻的时候是由上往下看，对，先看脸，再看胸，再看腰，再看腿。对，年纪大了是由下往上看，先看腿，再看臀，再看胸。再看脸是不一样，但是不管怎么样，由上由下都是这四个地方啊。对啊，看来看去，不管年轻的还是老的，对不对？我们就是要把自己给顾好。所以随着夏天的脚步越来越接近了，我们的压力是越来越大喽。如果呢衣服穿的是越来越少，线条也就越来越明显了。所以呢，我们希望能够穿一些比较轻薄的衣服，不至于在夏天闷坏的话呢，我们要赶快一起来努力，带着所有的观众朋友一起打造完美的曲线。可是呢，其实根据调查，有一项非常惊人的结果，就是你知道台湾呢，虽然大家一直在讲减肥，而且没有分年代哦，对，从妈妈、阿妈什么都有人在减，对不对？可是到了我们现在啊，居然一代比一代的腰围还要粗，而且呢，根据调查，你知道19岁以上女性腰围超过80公分的呢，在20年前呢只有20%，对，可是现在多到4到6%呢。哇，所以很多女孩子说晃过我的腰吧，有种冲着我胸部来，结果没有办法，腰围就是在腹部。今天讲到比基尼好嗨哦。所以腹部的肥胖哦，其实哦，除了那一般来讲肥胖以外，大部分都是代谢不良症。对，而且它不仅仅不好看，它会牵涉到三高症啊，对，这个糖尿病的这种罹患率。所以我们要请问节点哦，什么才是完美的腰臀比例？很多人都瘦身瘦身一直瘦，受不了，到底是哪边做错了呢？对呀，好，我们赶快来一起算一下哦。首先呢，这个纤细的黄金密码就是用你的腰围除以臀围，如果呢你是小于0.72的话，代表你是标准的梨形身材。但是呢，如果你算出来的比例呢是大于0.72的话，那可能呢你就来检讨一下，你是不是有一些瘦身的迷思啊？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瘦身的迷思就是努力的做腰部运动就能拥有纤细的腰身吗？难道不是吗？我们付出多少，不是就应该要得到多少吗？对不对？对。羽绒没有吗？没有。要瘦还是要吃东西才有办法代谢。对，不然没有办法瘦，没有办法好好瘦。你给我们看一下，你看看，你看看侧面这个腰，风一吹就走。哇，你正面看山明水秀，侧面看宪哥今天真的悬崖峭壁，背后看柳暗花明。对，没有，因为像我们讲到要瘦腰，然后我们女生第一个想法就是一定要做仰卧起坐，但其实完全根本没有效，而且会受伤。像我身边有个女生朋友，她就是为了要减肥瘦肚子，她就是一直做仰卧起坐，一直做，就她就受伤，因为她代偿，她拉到她的脊椎跟背，所以她背就受伤。做错就对。对，因为有时候仰卧起坐，如果你不是用到你肚子的力量，你没有办法 hold 住的话，你会用到背的力量在带你的，而且硬筋。对，你会硬筋，然后有时候可能脊椎上面也会受伤，因为你的脖子、肩膀会想要使力起来，所以就做错，然后可能就会造成伤害。所以腰还没瘦，然后腰就先受伤。对，好惨哦。对啊，好，所以小小鱼有努力过吗？有拼命做过仰卧起坐吗？仰卧起坐也觉得说啊，这是第一个想到瘦腰的，可我那时候是脖子痛，后来我就觉得说，好吧，那我用另外一种方法做。就是大概多少个这样子？一天差不多，我分两次，一次做50个，然后做两次，所以做100个。结果后来因为我刚好腿也很粗，然后我就想了一个边瘦肚子跟腿的方法，对，就是整个人是这样子躺着，然后但是我是 hold 住，像这样。哦，真的。然后听个音乐什么的，然后想一下今天发生哪些事，类似的。然后就想说这样可以瘦肚子跟腿，就脖子超痛。所以用错力量，对不对？不知道哎，所以后来就没有再做了。肚子有变紧，
是有变紧。我之前啊就想说，那要怎么样可以瘦腰呢？所以以前我就是因为我练街舞嘛，对，然后我就有一个动作我一直做不会，然后我们老师就跟我说，就是我们双脚不能动哦，腰部以下不能动，然后上半身才可以动，你就要这样子平移。你要身体上半身跟下半身分开，我就想说，哎，我那时候不会做这个动作，老师就一直跟我说，好，那你就做200个，你再下课。然后我就每天做200个。可是我觉得这动作好像挺容易受伤的。结果你知道做完之后，2个礼拜我腰就这样子，原本有点这样，就变这样子，就变这样哦。可是等到那是我大学的时候，对，那等到10年后。我再来做这个动作的时候，我就觉得哎、奇怪，一直听到后面有咔咔咔咔咔的声音，然后过不久就觉得睡觉起来，从床上要起来的时候就觉得爬不太起来，就年纪到了，年纪到了，但是然后后来我就觉得，我一直感觉到我的脊椎不是一节一节吗？好像其中有一节是痛痛的感觉，我就去看医生，医生跟我说我不能再做这个动作了，就是他说因为一直这样一直磨，然后中间就磨受伤，所以就是叫我说不能再做这个动作，就像哈。好吧，好像这个动作对不是很正确。请问这个杨老师哦，我们看到我们三位来宾，大家都很努力的在做腰部的运动。那听说很多人因为做了腰部运动以后，腰瘦了。但是腹部却肥胖了，到底什么原因？因为我刚刚回应雨柔，雨柔她刚在讲是说做仰卧起坐，确实是很多人瘦身的时候第一个会选择的首选运动。对。但是呢，有一个小撇步，就是很多人在仰卧起来的那一瞬间，腹肌的力量不够的话，他反而把我们腹内的压力往下部压。照理讲，下腹的话呢，应该是要紧实收进来，你要靠肌肉去拉身体，结果你反而是用力呵。然后你的腹压就往下，就小腹就胀开，所以它一旦你用力一下，它就是胀开一下，它等于把小腹的地方把它是把那肌肉群给撑开的，对。然后再回复到那个佩佩刚刚我们讲的这个脊椎的这个平移的动作，尤其腰椎跟脊椎大部分是拿来前倾跟回拉的，那如果我们要做旋转的动作的话，一定还要带到骨盆。所以它现在是变成是限制脊椎的角度，然后去错位的话，这个在我们医学上面来说是一个比较不建议啦。但因为他们是学舞蹈的，对，好，但是如果以消费者来说的话，我们一般不会让消费者做这个错位的动作。除此之外，瘦腰还有什么迷思呢？杰玲告诉我们，女生的小腹微凸的时候，这个迷思就出来啊。我们来看一下，就是排除宿便呢，就能拥有纤细的细腰吗？没错，对呀，因为有宿便，肚子就很大，因为去上大号回来就感觉裤子就松啦。没错，所以小小鱼之前有这个困扰吗？有，然后我之前用了。方法就是我想说喝黑咖啡好像会消水肿，可是因为我胃食道逆流，那我就喝拿铁但不加糖这样，结果的确是有消水肿，但是我觉得好像还不够快，所以我就上网查，然后好像有一些网友就说喝水喝得够才可以消宿便，那一消宿便感觉前面这边就一定会变瘦，对，结果我水就喝很多很多，那种矿泉水一瓶啊，就是很快几个小时就喝完，然后就再一罐就一直喝，哇塞，后来我反而肚子更大了，我水肿，然后我整个肚子就都是水，所以这一点要请问专家的邱医师，对，真的排宿便能够瘦腰吗？宿便如果堆得多的人，他会有一个现象是腹比较容易凸，尤其是下腹容易凸，应该是不动，对对，不动，对，对啊，所以大概我们的宿便的含量大概1公斤的重量。所以有的人去做大肠水疗什么的，他可能把大便排掉了，他瘦了1公斤。对啊，對，可是那超快就回来了。可对，因为那不是一吃饭他就回来，那不是脂肪嘛？我们要减肥是要瘦脂肪。对。所以而且你一旦不再去做，是不是慢慢慢慢大便，你有吃就会有大便，对不对？对啊。慢慢又有宿便堆积起来，所以没有长久的效果，所以还不如养成正确的饮食习惯啊，比如说像你刚刚水可能喝了一下太多了哈，所以才会腹胀嘛。对。那其实还是鼓励大家多喝水。然后你要多啊吃一些高纤的食物，例如像新鲜的蔬菜水果这样，然后要有运动，这样的话肠胃有刺激会蠕动，这样的话大便就会排得比较顺畅，所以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好，那最后一项瘦腰的迷思是什么呢？杰玲，没错，我们想要瘦就要动，所以呢这时候就会去健身房的大量的流汗啦，于是呢我们的迷思三就是大量的流汗运动呢就能达到消除赘肉的效果吗？好，这个来问一下佩佩好了。我之前啊就是怎么吃都不会胖，然后后来我就发现过了一定的年纪之后就开始就是要节制了，所以后来啊我就是
是有一阵子要跟依依结婚的时候嘛，你要跟依依结婚吗？哦，对了，你们四个要一起来一起，对，一起我们要两杯结婚的时候呢，然后我们就我那时候就一天只吃1000大卡，然后但是我一天就是差不多运动3到4个小时，有时候比较夸张的话是6个小时。哇，我就是要让就是吃进去的赶不上我消耗的热量，这样，所以我那一阵子就瘦好多。然后我一天甚至有会做到6个小时的运动。我连洗澡，你知道吗？洗澡那个我泡澡浴缸是斜的嘛，对，我就是这样子泡着嘛，但是我就偷偷的把背后在就是离开那个浴缸，然后脚也偷偷抬起来，然后这边就用力。我连看电影的时候都是，就跟我老公看电影的时候我都是这样子，就是大家就坐好好看，我就是偷偷会离开那个背，这样，然后对，然后就这样子抬脚。我连出国的时候。无刻都在做，在做运动，然后那一阵子就变好瘦好瘦。所以到底瘦了多少呢？我那一阵子大概有瘦快11公斤，11公斤，有一阵子我变很肉，对，都放在肚子的地方很肉，但那一阵就快变11公斤，就走在路上，人家都说你怎么会变这么瘦？对，但是都是用运动方式，可是我就会，我那时候以为是因为流汗排掉很多，对，因为我每次只要一流汗，就会觉得说，哎。当天去量体重，就会发现马上就变轻了1公斤左右，我觉得好有效哦，对，超有成就感，超有成就感的。但后来现在知道，好像应该是水分。好，可是我觉得雨柔的表情有点耐人寻味，因为像你是很喜欢运动啊，你觉得真的大量流汗是有效可以就是瘦身吗？不会。不会，运动了都还不瘦，到底要怎样？你就算大量的运动也有一个限制，你不可能说真的你去运动运到6个小时，因为你的肌肉没有办法负荷。如果你说做有氧的话，其实对你的关节也不好。然后如果你做重训的话，其实你和什么做太久，然后横纹肌会溶解还是什么，其实对身体也是不好的。所以流太多汗好像跟，所以不能大量。对，而且你如果是一直做有氧，有氧是会有效。消比较会降体脂，可是对于赘肉这个东西，赘肉它就是还是要雕塑，你必须还是要有效的运动，对。所以请问一下，请问是流汗跟消除赘肉没有直接关系？这样讲完我都不想运动，你找到理由了。等我讲完你就会想运动，真的吗？对，其实哈，大家都有个迷思，就会觉得说，好像我要运动一定要流很多汗才有运动的效果。其实流汗是为了什么？是为了把热散掉嘛，就排热，体内过多的热量必须靠流汗来排除，对不对？刚刚他们其实基本上那个让自己有健康或者减重的方式都对，像小小鱼你就有提到说你是这样子让这个肌肉维持一个张力，对不对？你知道这个练出来是一个我们叫白肌，白肌的话会让你肌肉比较紧还大一点，你会看到有腹肌的形状，这是叫做核心肌群，对对对。那像佩佩她一直扭一直扭一直扭，对不对？这个练的是叫做红肌，红肌的话会让你紧实一点。对，那你知道不管红肌或白肌哈，只要肌肉量增加，你们的代谢都会怎么样？都会提升。对，肌肉是我们人体内负责代谢大概22%最重要的一个器官。还有的人哈，他这个录完影以后，就是这个麻辣火锅了。有的人，我没有讲任何人。对，就有那种人呐，对对对，当然瘦不下来嘛，对不对？很累。对，所以请教这杨老师哦，大量流汗不一定会瘦，可能跟他的方法是有关系的，因为做错的方法，你来教教我们正确的运动方法。那这个动作我们在做的时候呢，大家很简单，你们就是先把你们的手先合住，然后你先找到你的脊椎中线哦，对，好，然后呢，你先从你的鼻尖跟下巴，从中线这样子，然后到胸口这边，好，然后你到腹部这边的时候再往前推。对，好，然后你再拉回来到胸口这里，好，然后我们先抓出来脊椎的整个线条，好，接下来哦，你们拉直以后开始脖子向内勾住，然后胸椎往后，好，关键来肚子了，肚子整个往内收，好，然后你再往前推出去，好，再把你的脊椎整个拉直，好，然后再一次哦，脖子内收，好，胸口尽量往后，就决定你的腹部的肌力整个要往内收，然后再往前，好，再整个拉直，好，这个就挑战哦。胸椎越往后，然后你腹肌的力量会越大，然后再整个收进来的这一个关键就是这个收的动作，你就训练到核心。那刚刚我们讲到的宿便呢，因为它常肚子都没有在练，有在蠕动，所以你刚好肚子往内收紧的这个瞬间的时候，我们的内脏全部做压缩的动作。你拉起来的时候呢，我们所有的那个内脏长腔有打开，所以你的大肠小肠就会压放压放。好，谢谢杨老师。谢谢杨老师。
其实这样扭一扭，感觉脊椎好像有在放松的感觉。对，不过在夏天呢，你如果穿比基尼的话，胸部应该是目光的焦点。今天的话题怎么都不离开比基尼？马上跳到这一题了。对，大家一定不看胸部嘛，不跳过。一定是第一个先看胸部嘛。那有一句话叫“山不在高，有仙则灵”。哦，水不在深，有龙则灵。所以胸部不是大跟小的问题，对，小不是问题，是你那个比例。美观不美观的问题，所以杰玲胸部也有所谓的完美比例，是不是？当然有啊，不是大胸部就代表漂亮，它一定要有一个公式，我们来算一下哦。就是呢，用我们的胸围除以身高，如果呢算出来你的比例呢是在0.5到0.53，那就是恭喜你，你是标准的完美的胸部。那再来呢，就是如果呢你的乳峰两点呢跟我们的锁骨的凹槽是连成一个正三角形，形成一个1:1:1的话，那就是恭喜你啦，你就是俗称。屹立不摇的大美胸部，你干嘛这么生气？以前的三角函数都没有学，数学都当掉。杰林那么振奋，是因为渴望还是胸？我是大美胸部，渴望渴望，很有气势。我跟你说，我自己个人觉得我是挤胸部天后。以前我在业界有挤胸部天后之称，因为我都去帮人家挤，我超会挤，就是你是你的职业，就是我告诉你，其实以前我们婚纱店刚，可是你是挤自己还挤别人？我也会挤别人，都会。我们店里刚开始的所有新娘的胸部都是我挤的，我会把就是两个很远的地方。把它挤成变成啊，只要它不是凹的，我都有办法给它挤出来。谁会是凹的？谁会是凹的？只要在我手上都可以。可是，所以问题是，那你有什么方法呢？用手特别巧的手技。我以前就是有点要求自己，我就是接了一个9天的那种电脑展，然后呢，我就是因为9天嘛，所以我就是贴了一层 new bra 之后啊，对，你知道 new bra 其实要遮住点。但是我第一层 new bra 我是把点拨出来，不好意思，这个男生这姿势有一点不太雅，因为收看的应该都女生，就是把点拨出来。没有，节目很多男生看，这一集全部都男生，快点进去摸自己，快点，我自己不是在吃饭吗？我就大家看仔细，就是第一层 new bra， 第一层 new bra 你点要在外面，你贴出来之后你不要害羞，反正你只有。自己看到点是在外面的，然后把它扣起来之后呢，第二层的 new bra 大小要比第一层还要大，然后这时候呢，你才可以把它全部罩住。new bra 它是可以帮助集中，但它不能脱高，所以这时候你就必须要用胶带缠它，你就要弯45度，用胶带大力胶把它这样子靠拢，然后你这样子我们只知道摄影机在流鼻血，你今天很有福利耶，我今天高领没有关系，我现在人妻都穿高领，人妻要尺度比较高大一点，但是重点是其实。New bra 其实很安全的，但是因为最重要的是我做了一个动作，就是我粘胶带，我要让它脱高，就是要买到锁骨。以前比较贪心一点，然后就这样粘了9天之后，我又因为做活动，我压力都很大嘛，然后就开始狂流汗。那我胶带撕起来之后，因为连续做完9天活动，我就直接出国去日本了，然后就发现全身好痒好痒好痒，然后就变成照片里面那个。大家不要吓到，这侧面，这侧面，对，好惨哦，不然呢？是，我怕大家说怎么这么平？这比那个起疹子还严重哎。它是凸的，它目前是凸的，很凸，然后很痛。那羽柔呢？羽柔的工作应该常常很讨厌挤胸部这件事。可是你的工作必须呀。如果必须，比方说要拍一个平面或什么，或者是接到一个也是那种什么车展，然后厂商可能有要求，我曾经真的被要求到。我觉得已经这样够了。他说：“那你可不可以稍微挤一下？”我说：“好。”然后我就垫了一个一层 new bra， 垫上去，其实我自己也看到够了。他说：“可不可以再多一点？”我发誓，我挤到后面我变斗鸡眼，他也觉得不够。我想说要多夸张，然后好，反正因为有时候工作时间很长，他都被佩佩养坏了，他喜欢顶到下巴这种。因为我觉得有时候锁骨锁骨真的不是说它很大就漂亮，或者比例就好看，所以我真的很不喜欢。但有时候一挤下来，一粘下来，一整天。就跟刚刚佩佩讲的一样，就是你晚上回到家撕下来，就是长疹子。针对胸部，你有什么属于自己的特别的保养方式？因为我就现在在健身嘛，对。然后很多人其实女生听到说，哦，如果做重量在胸部这边会变胸肌，就是不是练胸大肌吗？对，然后大家会怕。可是其实如果你重量不要做到这么重。是你只要是稍微轻轻的，你在做维持的动作，它其实可以帮你集中跟让它挺。
所以反而更好。对，那不能过重就对了。但不要负重，因为我真的是有点太夸张了，就不要学我。我之前有一个，就是我能上就是体操课的时候，我们有一个老师，他胸部不大，但是他没有穿低胸也可以看得到沟。然后我就问他说，大家到底是怎么做到的？他就跟我说，我那时候高中嘛，他就跟我说，你就只要每天哦一堂课的时间，然后这样子就是脚开开的，你就一边在上地理课、上历史课也好，就是。对，你好像结婚尺度是比较大一点。吓死我！刚洗完胸，现在脚。开成这样子，我们摄影师不好意思拍哪里？没有啦，这个动作一定要教他。不好意思，不好意思，然后穿安全裤。他说用右手挤左膝盖，左手挤右膝盖，就是你上国文课也好，数学课也好，你就这样子推一堂课哦，然后就会有就国文课或数学课这样子推，就在桌子底下，桌子底下。老师，全班都这样子。老师怎么有办法好好上课呢？领子很高，你知道学生领子都很高。国文老师都讲错了。国文老师在教英文，不知道在讲什么。真的，雨柔刚刚讲那个美胸，小小也开始在学。可以教我们，可以教大家一下，赶快教我们一下，示范一下。去示范两个动作给大家看，大家一下也可以做。好，因为在家里大家都可以拿到保特瓶嘛。对。然后里面你就装水，然后其实装的这个水重量不会到太重，然后女生也可以负担，也不会受伤。嗯。然后呢，我先教大家第一个动作，就是你可以弓箭步，然后你就只要把手这样打开，然后但你要保持，就不要让它锁死哦。哦，不可以这样，你要让它有点微弯，对，要有弹性。然后你就只要这样往前，哦，45度就好，就只要这样子就可以了，就只要这样，你会觉得胸部酸酸。但是重点来了，在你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你要看我的肩膀，我没有这样。我没有这样，这样你会用到别的力气，所以肩膀要放松，固定，放松，肩膀要固定，一定要锁，固定好之后。再来做这个动作，再来做这个动作，你才会发现，其实你是用到胸部这边肌肉的力量在做夹。哦，对，就只要这样，然后你一天就是可能做20个，做个4组就好了。第二个，那个我们就躺着，然后躺平之后呢？哇！这样看得到我的肩膀吗？就看到我的肩膀吗？我们都没有在看肩膀哎。看我肩膀哦，肩膀要贴着，不要离开肩膀哦，肩膀要贴着，不要离开。是。然后呢，你就只要这样，把你的水平往上举。哦。开。就只要这样这个动作，就只要做这个动作，对，你就会发现这边胸部是紧紧的。哦。对，你就只要，但肩膀不可以。位置不对，也不要把它对，不要，然后你就把它贴平在地板上面，然后就做这个动作，就只要一直重复做这个动作，对，你就也一样，大概是20、20、20，做4组就好了。OK， 谢谢雨柔教我们的示范。好，所以你为什么看完之后眉头皱成这样？好，对，是很累。自己我之前我就是录影前我就跟小小鱼说，哎，我跟你说，就是我后来看到网络上统计啊，男生他其实不喜欢太有肌肉的女生，他们喜欢温柔的。我就跟小小鱼说，我就在安慰自己。也是嘛，你刚是把剑，你有看到雨柔背上有剑吗？哦，没有，很健康，女生很喜欢，那有时候工作真的没办法，有一些广告。他们准备的衣服是平口的，谁胸部长在这？那个平口真的不太可能，因为你胸部一定是在这边。然后那个厂商他说，因为我们的活动的舞台很大很大，对，然后观众离得很远很远，所以如果穿平口的，然后在这边是看不到的，所以他希望我胸部变高。超难，这太为难人了吧？超级痛苦。你下次跟他讲说，你回去叫你太太挤看看。他们常常都女生，常常都女生，没有，常常通常都会派女生出来讲这个事，不会叫男生出来讲。女生还在为难女生。然后，因为他们一群姐姐，就是因为还是要效果好，然后他的 target 是男性客户，所以希望有这样的效果。然后我真的没办法，然后他后面有点露背，所以我是穿那种透明肩带的内衣，然后小2个 size 的，我穿 A 罩杯的内衣，然后把那个肉变得很紧，这样，然后就很高这样。可是因为那个活动太久了，所以我穿完背部也是像佩佩那样，就是过敏。可是像你啊，我觉得可能要比一般我们没有负担的人更需要努力照顾自己的胸型，对不对？因为负担比较有嘛，所以就会变成说是也怕他状况变不好啊。嗯，对，我觉得有一个方法蛮轻松的，然后我觉得蛮有效，就是食补，就是
吃青木瓜，但是不要加很咸的一些料理。对，然后还有喝无糖的木瓜牛奶。青木瓜怎么吃？就煮汤切成丝，我切成丝凉拌。切成丝也是凉拌。然后用醋。哦，直接做凉拌沙拉就对了。我觉得真的有差，真的有差，真的有差。对。然后不要加那个千岛酱，那个都不要。请问一下邱医师啊，因为艺人当然为了工作，他一定要把事业线挤出来，但是这样勉强的挤出来好吗？你经常挤压胸部，为了调整事业线哈，对，它可能产生两个问题了。第一个问题就是说，你这样挤压的时候，被挤的地方会怎么样？缺氧、缺血。哦，你知道我举一个例子给你们听啊，我们有卧病在床的那些植物人啊，我们一定不能让他维持同一个姿势太久，对不对？对，两个小时一定要翻身拍背嘛。对，为什么？因为他那个皮肤哦，一直被压迫的时候，时间超过两个小时了，他循环不够了，对，组织就开始坏死。没错，像刚刚佩佩那个还是小 case 哦，有的更严重会造成那个整个蜂窝组织炎整个溃烂。对，你说胸部啊？对，哦，这是一个。那第二个就是说，你这个这样子长期挤压的话，你呼吸会受限。嗯，对，因为它很紧，真的会呼吸困难，每次都觉得呼吸不过来，就会这样。工作的时候都要偷喘气，太紧我还不敢大笑哎。如果穿太紧的话，对，大笑就不要哭。然后你知道吗？因为我穿 A 罩杯位，然后勒好羡慕哦，你可以这样吗？很羡慕哎，不敢大笑。那到底会不会引起乳房的病变哈？现在还没有肯定的医学报道，不过我确认一定是对健康不好的。对。对不对？因为我们任何一个地方长期压迫，一定会导致一些问题。哦，对，了解。那请问一下邱医师哦，用挤的你说不好，那我用吃的，吃一些免胸的食物啦，免胸的饮品啦，免胸的糖果啦，对，真的可以免胸吗？基本上哈，这些能够号称能够美胸的产品它通常都有两个成分，对，一个就是有胶原蛋白补充你的营养，对，第二个它会有一些类似雌激素的效果。你知道乳腺要怎么才能变大？一定要有脂肪跟乳腺两个组织，那脂肪要增加，一定要有热量嘛，它脂肪才会增加。那胶原蛋白是希望达到能够增加这边啊 QQ 哈弹性的那种效果。对。但是胶原蛋白也是蛋白啊，通常它到了胃部被消化分解，大概真正能够完全吸收的不到一半。就算这一半被吸收以后，能不能到胸部？对不起，不一定。哦。啊，对不对？那好，那讲到另外一个雌激素的成分。对。我告诉你，类雌激素的成分哦，如果长期吃，当然也许刺激到你的乳腺，对不对？可是你有没有想到，会不会引起一些癌症的变化？对不对？是不是类似那种打荷尔蒙的？有点类似，但是我想这种糖果或者这种产品，基本上没有那么高的浓度了，对不对？那我建议，而且你知道现在食安问题一大堆，他那个厂商生产的过程到底有没有问题，不知道哦。还是吃真食物？对，所以我建议大家，你就吃天然一点的食品吧，像刚刚有人吃青木瓜牛奶，对不对？里面有一些蛋白质还不错，那还可以。基本上现在医学上有验证的，就是像大豆、黄豆制品这种，豆浆或者豆腐。这东西啊，里面有大豆异黄酮，对，它是一种天然的雌激素，它对女生的胸部很棒哦，对，甚至可以预防骨质疏松的问题，对，所以不妨吃一吃。好，那刚刚雨柔非常的大方跟我们分享了她如何去保持这个胸部的线条这么美哈，可是呢，那现在我们的杨老师也要来教教大家，好不好？来，请杨老师教教我们。好，他的手的话呢，就会有一点是像这样圆弧状，类似往天花板，然后当你的手往胸口进来的时候呢，你的手肘会拉开，然后你的手再往后拉的时候呢，然后再把你的脊椎整个带回来，好，然后再一次哦，我们整个在拉的时候，胸椎整个往后推，让你的胸肌整个做到最大收缩，然后你再往后拉的时候，再往旁边的时候呢，你的胸型会一收一放，我们连续做三个看看啊，好，尽量整个勾进来，好，然后呢，双手往后拉开，然后再往旁边。好，再来整个再这样有练到胸哦。好，来，你们这个动作的话，勾进来的时候，你的胸口是整个合进来的，所以胸部的肌肉群是收缩到底。然后你往两边拉开的时候呢，我们的胸肌肉整个是被你划开来的，所以它的原理就是我整个动作都是收到底，拉到开，收到底，拉到开。它的原理跟羽柔的原理不一样，对。但是在做的时候呢，它就变成你站起来的时候，随时随地想到就可以做个五个、十个，以后好再继续坐下来做你的工作。所以胸部是可以随时随地运动的。哦，了解，谢谢杨老师。谢谢。这个时候就感觉男生真的很好。什么都不用顾了，对，没有这个困扰，顾好肚子就可以了。对，不过因为气温越来越高哦，顾好眼力视力。夏天你除了穿比基尼以外，其实你会穿迷你裙啊，穿短裙啊。对，这个时候美腿就很重要了。美腿吸不吸睛？
它一定会有一个比例。今天来告诉我们。是的，大家都以为呢腿越细越好，但不是。我们现在呢一起来目测检视一下哦，太胖太多都是 out。我们看一下五点的美腿检视法，就是看到这里、这里跟这里、这里、这里五个地方可不可以碰在一起呢？好哇，这个要请我们这个邱医师哦来帮我们解释一下，为什么这五点就能够判断出这个美腿还是不美的腿，这第一点。好，第二点，太胖太瘦当然不好，但是过细的腿听说会短命。好，我们先看这一张图哈，事实上这张图是检测我们的大腿脂肪还有这个大腿的形状直不直，一个做一个很好的参考。对，大家看它上面有一二三四五，就是你把你的两只腿并拢靠在一起，靠在一起的时候，我们应该正常的话会露出三个缝隙，有没有看到？有，膝盖上方跟那个就是大腿中间有一个缝隙，然后膝盖跟那个小腿肚的中间有一个缝隙，对不对？小腿肚跟这个踝关节这边还有一个缝隙，好，所以这张图呢就可以告诉我们，如果你真的是出现这样的缝隙，代表第一个你的腿是很直的，完美；第二个你的腿不会太粗也不会太细，哇。好，那但是呢，因为基本上现在的女生都很希望腿要越细越漂亮，对，所以他们都会希望在第一点，就是那个我们讲会阴部那个地方，会希望开一点，不要碰到，对，不要碰到，因为他会觉得说，分开的话穿牛仔裤啊会比较美，更好看，对，会比较漂亮。那第二个呢，第三点那个地方哦，现在我们像台湾女生或者是亚洲的女性都很希望怎么样，小腿越细越漂亮，对，尤其是什么亚洲那少女时代啊，他们那些带起一个瘦腿的风潮，所以那个地方如果你靠在一起，代表你的腿肌是比较发达的，是啊，所以呢，这个太胖啊或者骨头歪不直，都会让它看起来没有那么美。刚刚宪哥有提到说，那是不是腿越细就越好呢？其实哈不一定哦。现在在那个丹麦哥本哈根大学做了一个研究，他们追踪12年3000个人的调查的结果，发现说，如果一个人的腿围，我们讲腿围是指大腿的腿围这一圈，是腿围如果小于60公分哦，越细反而越容易早死。啊，对，甚至哈瘦到这个46公分以下，它的死亡率是60公分的2倍哦，死亡率反而是2倍，真的。你们有没有量过自己的大腿腿围？没有。我今天来之前我自己有量了一下，我的大腿腿围是53公分。可是你是男生啊。对，53公分低于60的，对不对？对、啊、但是以这个 BMI 应该男生算瘦的吧，你的大腿就是我不胖也不瘦，对不对？那在我们亚洲人来说，其实这样的体格应该算是健康的啦，对，讲健康。是，那可是对这个北欧的人种来说，我们这样算偏瘦小，对不对？所以他们就这样统计结果，就说太瘦，这个告诉我们就太瘦不见得是健康的。是，那我们通常都用 BMI 18.5以下算是太瘦，对不对？表示说你们也不要过度减肥，过度减肥事实上反而这个寿命会缩短。对对对，所以过去咱当来讲焦啊卡，哎焦啊卡，哦焦啊卡哈，他的命会比较短。对对对，没错。好，那雨柔，你有嫌弃过自己的腿？我到现在都很嫌弃，到现在还嫌弃我跟你讲，因为我小时候从小就是跑田径啊，然后打球啊，就很爱运动。可是我以前在玩这些东西的时候，我又很懒。可能是我个性上有些缺陷，你知道吗？所以我运动完之后，我都不喜欢按摩跟放松，所以导致于我的脚现在变成就是那个肌肉很大一块，会吗？很大一块。然后我在当模特儿刚进去的时候，那时候是我的高峰，那个时候脚肌肉真的很可怕。然后我那时候才学会说哦要抬脚啊，然后要按摩啊什么的。虽然这些东西我现在陆陆续续一直都有在做，然后我每天运动完也是都是有在放松，对。可是好像已经没糊了。可是我现在看你还好啊，就是那你这个中间过程就是让它放松然后变小的阶段，你觉得你试过什么方法是最有效的？我觉得不会是擦什么瘦身，怎么就是不会是任何涂涂抹抹的产品，我顶多就是用关节然后乳液按摩去推它，然后抬脚让它血液循环好，对，就只能这样子而已啊。好，那佩佩呢？佩佩有特别的对腿部线条有做过什么样的努力？因为啊，就是我之前有买这个东西，它是沙包，就是以前啊，大家不是要练那个轻功的时候，都会在腿上放很重的，对，然后你拆掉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哎，怎么好像很轻的感觉？那我这个东西，我印象中它一个是250公克，然后我就是从这样开始练，我们家有好几个这个，然后我就是这样子，然后开始抬腿，就是我看电视的时候无聊的时候，我就会那个
停五秒，然后放下来，然后一天就是这样交换，一边差不多三十个，右脚三十个，左脚三十个，然后练久了之后啊，我有一阵子可以练到三个沙包，然后我这边就会有一个那个线，就是很像人家男生穿西装裤，就像那个邱医生那样穿西装裤，有一条那个折线的感觉，我这里就会有一个那个大腿的线条就出来了，肌肉的线条，然后旁边就会有自然的阴影，我就觉得哎，这样看起来腿是瘦的，然后所以照你这样讲，你练沙包然后做这动作是有效的咯，是有效，非常有效哎，因为它就会这边会有一个很明显的肌肉线条产生，你两边就会比较凹下去，就看起来腿会比较细，是，然后再加上就是之前我有一个朋友，因为她老公就是常常在国外，然后她就跟我说，我老公今天要回来了，我好开心哦，我要来刮腿毛。我说哈，老公回来跟刮腿毛，他就跟我说，就是男生呐，你知道这样摸起来的时候，皮肤很好，好不好？男生都知道。我才发现，哎，好像真的有这件事情，我没有注意到。真的吗？我想问男生真的会吗？他问邱医师比较是吗？对对，现在这样都是限制级的。可是邱医师想当脸红干嘛？可是也对了，男生为什么要摸整个腿毛的腿？那就摸自己的啊。所以对啊，他就是要摸光滑的腿。是啊，女生的腿毛是很细很软的啊，不是像男生那种。没有，可是他逆着摸还是会有感觉。他是有感觉，他就算是小孩毛逆着摸也摸得到一片毛，哎，真的假的？真的。后来才发现，哎，原来男生会注意到这件事情，所以我就每天晚上勤擦乳液，每天早上起来也勤擦乳液。真的，所以女生好辛苦。所以小小云的腿，你觉得？因为我之前游泳队，所以我的肌肉是腿围是比较粗的。对。然后我擦那个是消水肿的。对。然后我会用指关节这样由下往上推。哦。结果我就两腿围真的变小哎。尤其是这一边跟大腿是最明显的。嗯。对，又加上我又瘦身，然后整个就是推那个，然后就消水肿。那你有试过涂涂抹抹一些东西吗？对，就是那个是类似一种纤体乳。嗯。然后但它的成分不是那种抹起来会辣辣或者是。什么的，它就是像乳液一样，然后可以消水肿。请问一下邱医师哦，小小鱼跟这个雨柔他们两个以前都是运动员嘛，所以他们就认为说运动会让他们的腿粗，真的吗？要看是做哪一类型的运动。哦，对对对，因为游泳会吗？游泳的话看你怎么游。如果你是那种一下去就竞赛型的，我超 over， 那什么，那的肌肉会变大。他们以前都可能是校队啊，对，那种竞赛型运动量都超过。我举个例哈，你们看，那个跑马拉松的选手，他们的身形都不会太壮，对，瘦瘦的，结实结实的，对不对？可是跑百米的，每个人都很粗壮，我就是跑，对不对？哦，所以你都跑百米的，对，所以就是说爆发型的运动啊，会把肌肉练大。耐力型的运动呢，会让肌肉紧实，不会变大。所以你们女生不希望。哎，邱老师，你这个举例很妙，真的哎。对啊，没错啊。嗯。所以刚刚像小小鱼他说他腹肌在做一个阻力运动，这样撑住抵抗那个力量的时候，这个是叫阻力运动，它是一种会把肌肉练大的。可是如果你轻轻松松一直转一直转，这种的话大概就是练紧实。哦。对对对，是不一样的效果。是。那再请问一下邱医师哦，那除了运动以外，有些人用一些可以燃烧脂肪的那些产品，对，这样来瘦腿有效吗？通常脂肪要燃烧哦，它你知道脂肪细胞上面有一个受体，就是一个接受外来刺激的一个东西。对，那它接受到这个肾上腺素的刺激的时候，它就细胞会开始分解燃烧脂肪。那所以呢，你要用瘦身霜要有效，一定要有这种类似肾上腺素的刺激的成分。是，这第一个。第二个，你一定要能够外面擦以后能进到脂肪层去，它才会有效果的。所以一定要有这两个有效成分，它才会有效果。是。那请问一下杨老师哦，除了运动以外哦，在饮食上也可以让我们达到瘦身的一个效果。你有什么建议？我们可以看一下这板子这边的话呢，我们有这四个东西：芝麻、还有奇异果跟芹菜，还有就是我们的紫菜。一般在芝麻里面呢，它含有亚麻仁油酸，它可以让我们的那个附着在血管上面的脂肪的话，可以清除代谢掉。那你的血管的清除代谢率越高的话呢，对我们的血液循环也越好。那下肢的消水肿的话呢，也会越不错。那奇异果我们大家都知道，它最多成分就是维他命 C 之外呢，它的纤维含量也非常高。那我们刚刚一直强调了，我们不管是宿便或什么，要的就是大量的纤维量。对，你纤维量只要能够
够的话呢，也会让我们的代谢跟循环还有消水肿的状况会增加。嗯，好，那另外的话我们来看一下紫菜。紫菜它本身维他命的 A 还有维他命的 B1 跟 B2 都很够，那除了这一部分的话呢，它还有很丰富的矿物质。哦，那因为矿物质的话营养又够的话呢，对我们身体的机能循环来说的话也都是非常好的一个食材。那西洋芹这边的话呢，它除了有钙离子之外呢，它还有钾离子。钾离子一般对针对我们下半身的腿的消水肿来说的话是蛮重要的。好，那我们刚刚前面讨论的都是说你想要拥有完美的线条的话，应该要做哪些正确的运动，对不对？要不然你做了过多错误的运动，其实付出是不会得到相等的回报。所以呢，我们除了会运动之外呢，还要教大家要如何饮食。那请杨老师来教教我们。好，老师，炎炎夏日，你要教我们一个夏日的料理。今天来教的话，大家都吃过布丁，对不对？对啊。你们有没有布丁是甜的？但我们今天的布丁呢，改成豆腐。哇，而且夏天到的话呢，大家都对皮蛋豆腐最有印象，对不对？但我们今天示范的两种口味，一个是海苔口味的，然后另外一个的话呢是韩式泡菜口味。哇，所以夏天的话，这两个口感碰撞在一起，其实是很特别的。对。好，我们现在呢准备的食材呢，就会有我们的豆腐，还有生菜沙拉、玉米。那我刚刚讲的话，我们这个的话呢，就是那个海苔酱。海苔酱。对。那另外一个提味的话呢，这个就是我们的酸那个韩式泡菜。韩国泡菜。对，所以这两个是我们来提味的。对。那另外我们刚刚有强调的是说，我们除了那个要补充一些的纤维量之外的话呢，我们蛋白质要够，因为跟我们的胸部比较有直接的关系。那我现在就先来做海苔的这个示范。好，大家先豆腐弄好之后呢，你们差不多可以切的是0.5公分的厚度，把它当成就是有点像基底。然后呢，海苔这样涂上去的时候呢，它是排第一层，因为它等一下要附着在这些的菜。哦，然后就把它整个，它等于有点当做酱在用，是不是？对，有点粘着的效果。对，它有点粘着的效果。是。那刚刚我们也提到了嘛，像紫菜啊，它有维他命 A。那个我们的海苔酱的话，大部分也是来自我们海底的食材。对，好，这样铺了第一层之后呢，我们第二层会上的呢，就是我们的鲔鱼。哦，鲔鱼。那我们就是有动物性、植物性的那个蛋白质就都有。那这鲔鱼我是挑水煮的，哦，所以它没有调过味，不要油渍的。对，因为海苔酱的那个味道基本上是非常够的。对，对，所以我们不用再增加太多钠离子吸收，反而会造成水肿。对，没错。那玉米粒的话呢，因为我们再怎么吃的话，还是要有一点淀粉当做我们的续航力，所以呢，我们玉米粒会铺在第二层。哦，好吃哦！好，已经吃起来了，吃了，是不是？已经开动了，太厉害了。好，然后呢，菜的话呢，这个东西很方便，因为大家都知道我们在超商的话呢，都有现在现成的了，所以呢，你们就可以拿来配色。那如果有一些婆婆妈妈要给小孩子吃的话，小孩子在吃的时候，他也会觉得很好玩。对，然后就是这样子，哦，把颜色上去，对，所以这个居家在家里配给小孩子的话也不错，因为我自己本身喜欢吃微辣的，所以呢，我还是有设计的一个就是韩式泡菜，可以提高新陈代谢，对，它有一些糖心子的成分，它也是当第一层酱料这一块，好，那因为什么会用紫菜跟那个，因为主要是蔬菜的摄取量会多，因为我们刚才也一直强调我们的纤维量要够，好，我们第二层的话呢，还是一样。鲔鱼，对鲔鱼的，但是这两个口味，如果观众朋友在示范的话，我会建议你们要先吃海苔，因为泡菜口味比较重，对，它会强调的那个海苔的口味，那两个风味吃起来完全很极端，对，然后呢？因为是豆腐是冰凉的，所以夏天的话呢，在吃的时候呢，其实会非常的爽口。对。那我们现在我们只是说针对是这样一小片豆腐，但实际上的话，你们可以变成大的凉拌。老师，我海苔吃完，我要吃泡菜的。而且你们吃的是海苔的，我吃的是泡菜的。先泡菜走一个，不好意思，先讲先赢。好，先讲先赢。海苔的口味吃起来口感怎么样？我觉得它很清爽，而且还是清爽，对，是清爽的。我没有办法想象这些东西凑在一起。这个海苔我可以稍微补充一下，你说海苔里面还有丰富的碘，对不对？对，碘可以帮助甲状腺形成什么？甲状腺素。
所以它对新陈代谢是有帮助的。是，还有这个豆腐非常好，我刚刚不是有提到吗？大豆类的产品对于女生的胸部有帮助啊，对不对？好重要哦，泡菜的也很好吃。对啊，所以泡菜它就是下面有点微辣，可是因为它的蔬菜又吃起来咬起来是脆的，所以就是味道就很刚好，又加上玉米的甜味，所以就酸酸辣辣，然后玉米又甜甜的。泡菜很好吃哎，其实来。你都来，你都来，你要吃泡菜的。我运动量好够，不要安慰自己，你已经很完美了。你绝对可以，绝对可以。我以前一直觉得吃健康好像就会不好吃，但是这个好好吃，对，超好吃，感觉想要续一碗的感觉。给你续，好。泡菜跟海苔比起来，两个比较好吃，两个都好吃，不一样感觉。哦，真的，而且泡菜怎么会跟尾鱼搭在一起？而且好大哦。对，还有，你是。我没关系，我都要。好，我把菜放好，那个先回家。海苔好，哎，邱医师你要海苔，我吃光了。而且我刚刚看到里面纤维，蔬菜纤维非常多，非常多。哇，我们也太幸福了吧！就又可以维持我们的完美线条，然后又可以吃到这么好吃的。没错，谢谢杨老师。很多人买房子的时候都会受到广告噱头的影响，什么耐震宅，因为台湾是生长在地震带，所以我们对过去不管是921的地震，以及过去一年几乎每个月都有地震，大家都怕到了。所以最近有很多的豪宅，他都说我们有耐震的设备。那耐震设备分成两种，一种叫做自震，一种叫做隔震。那如果从整个耐震的设施来看的话，隔震比自震来得好。耐震的原理就是不要直接去对抗地震，那自震呢，就是希望把地震呢能够吸收它的能量，减少直接的冲击，这叫自震。我们看到有加什么阻尼器啦，但是很多的建商为了节省成本，竟然呢只有加二分之一，反正你也看不到。隔震呢，它在底层的时候，它把房子跟地震做一个隔开，让它的一个地震的能量完全被吸收掉。我们担心的是，在施工的过程里面，你根本就看不到。所以如果有第三方的公证机构帮你做检验的话，那这个房子才可能有耐震的能力。所以买房子的时候，安全第一，但是不要因为噱头而白白的多浪费了很多的钱。